第5章维修痴汉李建章，祭佛将，圣画笔王圣宾服。中华民国110年1月16日，岁次庚子年12月初4日，重节奏的西洋音乐环绕在整个健身房里，建章似乎生活在画外似的，全然沉浸在冰山美人跌落在他怀里的那一刹那。同事们啧啧称奇，建章动作迅速，竟然可以拯救因为血糖过低晕倒的陈冰山。冰山是健身教练，与建章同期进来工作，因为喜欢整体的日式风格，且和老板互动密切，决定帮他们新婚夫妻打响健身房名号，毅然参加最多人参与的健美比赛。大概是求好心切，竟然在测试训练深蹲时而昏倒，幸而建章英雄救美，才免得筋肉创伤。建章与冰山因为同期进入职场，被编为同组，教练必须测试器材，并定期回报维修组修缮。这日适逢遇事及减重缘故，进而晕眩。原来建章在测试时是多么享受与冰山的互动，想当然目不转睛地盯着美人看，从脸色发白，双腿一软，反射动作抛开维修器材，一把抱住，一气呵成。建章过了好多天，仍然回忆着当时情景，脸上喜滋滋的笑着，期待今天护冰山在同组检修的时光。一直都没有好好谢谢你救了我。没有了，建章心里想住，总不能说我就是一直盯住你看，才知道发生状况了，应该找个时间好好谢谢你的。没有了，建章心里打突，干嘛一直在没有了上面打转，应该鼓起勇气接话呀。冰山看住建章憨笑，一直说没有了，索性直白说，明天中午楼上火锅店吃午餐，让我好好答谢。说完后已尴尬的笑了，两人互看一眼，建章才羞赧的答好。比赛时间快到了，这样吃没关系吗？冰山盈盈的笑说，我这冰山美人不介意这一餐，何况执行一段时间的断食法，是可以大啖美食一次，欺骗一下身体的。建章是个手艺极佳的维修师傅，但是因为木讷，所以常被欺侮。这次因为当律师的堂兄与老板娘的关系，才求得这份得心应手且不再受排挤的职场工作。冰山如期抵达，远远已经看见建章穿得十分正式的坐在窗边等候。啊，穿得这么圆头，台语。建章顿了一下才说，要呀，和美女约会哪可失礼。建章话才说完，似乎觉得太轻佻了，脸上又是一阵红润。不过冰山不以为耻，笑说，我等一下还有课，所以就穿运动服，那你不要见惯咯。有说有笑的30分钟飞逝，建章鼓起勇气说，下次我再回请你吃大餐好了，我知道有一家排队美食哦。冰山爽快的答好。就这样，一个外向，一个内敛痴情的恋曲由此谱开。